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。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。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又若孝来又若贤。女德淑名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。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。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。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。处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。孝经孝文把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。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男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相，入孝出悌自然安。亲在因孝不知孝，亲死知孝后悔难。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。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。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亲心是孝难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孝全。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亲颜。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鳏寡亲引担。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由我孝寿由天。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。哎呀，网络不顺，你看，跑出来了，得来不易啊，要珍惜啊！哇，网络失联了，然后你看哦，2023年6月1号到9月30号又要实施夏季的电价计价，下午1点到3点红灯你看价格是绿灯的15倍还是多少倍啊？10倍吗？好可怕啊！然后还有黄灯时段上午嘛，还有绿灯时段是晚上嘛，到明天早上那洗衣服应该是在晚上了绿灯时段了下午1点到3点可能有的还要吹冷气，那个电价最贵。夏季用电很多可能有的会不够用，所以要限制使用量，要以价来质量电价就比较贵，就有一些人就先暂停使用，共度难关，共体时间，共度难关6月1号到9月30号夏季电价计价时间。要省电就省那个下午1点到3点，再来就是上午了。重新开机吗？没有，就重新再进入了。抱歉，重新进入试试看。三官大帝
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金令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灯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手，驻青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恭诵百孝经第2遍。天地众孝，孝当先，一个孝字全家安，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名贤，孝是人道第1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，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均选贤臣举孝廉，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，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轻则莫回言，孝其乎人间不是孝，唯心复孝天理还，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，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女共男，福禄皆由孝自得，天将孝子定眼观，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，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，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又若孝来又若贤，女德淑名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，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，孝子逢人咒劝孝，孝法风俗人品端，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望子传，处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，孝经孝文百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，父母生子原为孝，为能孝就是好儿男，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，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，孝子起面带太和相，入孝出涕自然安，亲在因孝不知孝，亲死知孝后悔难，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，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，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以孝即是太平年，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亲心是孝难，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2字把孝全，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青颜，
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鳏寡亲以担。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有我孝寿由天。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。孝顺传家孝事本，孝性温和孝味甘。羊羔跪乳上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廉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。百恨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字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。大哉孝乎大哉孝，孝以无穷孝无边。此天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。念得10遍千个孝，念得100遍万孝全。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孝篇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木，就连圣教徽上圣。天花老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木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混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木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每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逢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解罪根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车气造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奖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1叩再叩3叩4叩5叩
6叩、7叩、8叩、9叩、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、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洪诗婷，姓氏林梨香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愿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上天普降甘霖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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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大德们一起诵经后学习诵经，不必晚安。谢谢林香姐，各位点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大德感谢非常很优秀的前贤。领任晚安，师婷晚安，老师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，谢谢你，晚安。晚安。晚安，各位前的慈悲感恩，拜拜。各位点传师慈悲。大家晚安了，感恩哦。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啊，各位组长、各位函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张组长啊，晚安啊，函主啊，晚安哦，前贤们晚安哦。